一，人生如茶，第一道苦若生命，第二道甜似爱情，第三道淡如清风。二，喜欢一首歌会单曲循环，爱上一个人会不断原谅，可是歌听腻了就会切掉，所以人爱累了也该收起一而再三的宽容。三，有时候感情的消失就好像冰箱停电之后里面的食物变质一样，冰箱没错，食物也没错，只是不来电了。四，人和人真是说不清的结束，你为了一个人辗转反侧也不能寐，那个人又为了别人神魂颠倒是不知味。五，刀是温柔的，可以给爱的人削苹果，锋利的是人心。六，合适的鞋只有脚知道，合适的人只有心知道，走千条路只一条适合，遇外般人得一人足够。七，别人伤你的时候系统不会告诉你，因为怕你伤心。你伤别人的时候系统会问你确定吗，因为怕你后悔。八，你心上有荒芜的沙漠，我是默默的种树人。余生多长我便种多久。九，抽烟的人永远闻不到自己身上的烟味，就像被爱的人永远不知道爱你的人有多辛苦。十，这世界上最不公平的事情就是你对别人越好，别人就越不会在乎你，而你越不在乎人，别人却反而巴巴的凑上来对你好。所以说感情有时候不是一种交换，而是一种取悦和被取悦。你想要取悦人就是被人吃定了，而别人讨好你就是被你吃定了。对于情没有绝对的对错，要么是享受虐人，要么是安于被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